谢谢你啊。没事没事，哎，谢谢啊，还好有你在。哦，哦，还疼吗？啊，没事没事啊，没事没事。干嘛呢？清城，你脚没事吧？踹人的时候把脚崴了。谁呀？开饭馆的，丫一直讹我，我一直忍着。我花擦，活腻了是吧？人呢？在医馆呢，被打得很惨呢。你谁呀？在下姓苗，苗星仁。对了，哥们儿，刚谢你啊，要不是你出手相助，我的脚就不会崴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姑娘，我要早知道你武功那么了得的话，我就不给你添乱了。其实你武功也挺好的。改天我们俩切磋切磋。好啊，还不知道姑娘你什么时候走呢？明天一早。行，你就送到这儿吧，回吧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回屋回屋，慢点。好甜啊，这个。哎哎，对对对对对。你是不是有没有逼你背纯经？当然有了，如果背不出来，他就狠狠的打我，把我打得像猪头一样了，猪头啊！哎，静子兄啊，你来啦！哎，有没有用过早饭啊？一起啊！好啊，咱们一块儿吃点儿。哦，我们俩快吃完了。哎，不应该说吃的，应该说。哟妈耶！嗯，为什么把我笑的？说我自由，我想哭哭，想笑笑，关你们什么事儿啊？走，你走吧。别动，去。走了。等一下。等啥？先生跟咱们顺路一起走。开什么玩笑？咱们走镖不是春游，那跟他一起走也算是有个照应啊。你跟他很熟吗？刚见一面就同行，你二啊？某人见第一眼还敢喝交杯酒呢？那是规矩。欣然，我们走。哎。你喜欢谁的词啊？辛弃疾，方文山。我又没问你，你为什么喜欢辛弃疾呢？他的词有一种侠义精神，读起来会让人热血沸腾。大江东去，浪淘尽。那是苏东坡的词好吗？谢谢您。词好就行，谁写的有区别吗？苏轼的词汪洋恣肆，明白畅达，善用夸张跟比喻。而辛弃疾的词则是笔势浩荡，智略浮奏，有全书横论之风。噔噔噔噔噔，干什么呀？配乐呢？古琴。静琪兄，你会弹琴吗？他会吹唢呐。哦，唢呐也好听啊，吹好了以后有一种苍凉而古朴的感觉。想当日我在西北听过一个老乡吹奏过，那声音高亢嘹亮，绕梁三日而不绝呀，耳朵整聋了呢。人家引用的是古文。是啊，我傻，引用我听不完啊。绕梁三日出自哪里？你说，说。怎么着？我说得出来，你给我磕仨头啊！只要你能说得出来，我就做。吁！此话出自《列子·汤问》：西寒娥，东之齐，溃梁过雍门，玉戈甲石，既去而余音绕梁三日不绝，左右以其人拂去。傻了吧，哥？你没事吧你？不磕也行，过来给小爷我鞠个躬，说错了。哎，玩赖是吧？干嘛呢？哎，算了，金奇兄。得饶人处且饶人呢、啊、我跟他说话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算干嘛地呀、啊、你干什么？我替他说，我错了。
三鞠躬，一起告别呢。行，我们走。李星城，你给我站住！你再走一步，怎么样？我写信告你娘！随你便。就是他，兄弟们，准备动手。我们现在去哪儿啊？前面有个大车店，我们到那儿等他。他现在正在气头上，等他消消气再说吧。他凭什么生气啊？神经病！驾。疼不疼啊？不疼。那这样呢？也不疼。这样呢？那还问啊？你没看你脑袋汗啊？哎，医生，你就说这病怎么治，能不能治？很严重，多处骨折，左腿和右面第三根肋骨估计是粉碎性骨折，治不好，双腿不一样长，双肩不一般高，背上鼓个包啊。部分肌肉萎缩，严重的话还会导致平胸。他本来就是。还会压迫神经，导致偏瘫，私生活不能自理呀。程妹，你放心，别说你是植物人，你就是成大树了，哥也要你。你给我有多远滚多远。大夫，咱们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办法可以医治？哎呀，方圆500里只有一人能治，但这个人从来不给外人看病。还请问这位高人高姓大名，住在哪里？他在龙门镖局，邱璎珞。那你不早说。星城，星城。你又怎么了？你一个人行吗？哎呀，我哪是一个人？不是说好了新人会送我回去吗？赶紧走吧，别耽误正事。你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哎，你等一下。怎么了？我就是有一个小问题啊。喂，我要是真的变成植物人了，你还真的要吗？呸！不可能的事儿。你安心养伤，走完这趟镖，我马上回家，好吗？好。李星城，你就是成植物人了，小爷会要你。去死了！这里面一句好话，五行缺德，命里欠揍。嘴上是那么说。心里可美了吧？璎珞，倾城受伤了！哎呦，老子心眼里的心。小哥哥，你贵姓打哪儿来？我看你好眼熟，我们以前是不是见过？在下姓苗，苗星人。很轻了，大姐，忍着点儿。青晨，他伤得怎么样了？你来晚了。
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要是早来两天的话，就能遇上桃花节，那个时候满山都是桃花，可美了。大姐，你能不能说话不大喘气儿？张嘴啊！什么东西啊？麻药可以帮你止痛。哦啊。就是有点副作用。什么副作用啊？大舌头。大舌头。又赢了，又赢了，又赢了，一路上吃了不少苦吧？我呀，我不辛苦，清晨他在辛苦呢，他满身都是伤，马车上还在颠簸，基本上没吃东西。没事儿，他最近减肥死不了的。对了，你饿不饿啊？想不想吃点啥？我给你去做呀。有。你想说什么呀？他说呀，他现在呢一点都不饿，让咱俩先去吃。那我们就不打扰你了。我知道你想好好休养嘛，没事儿，那你好好休息，我们先走了。走，我带你参观一下。哎，难道你们不觉得这个人很熟悉吗？不觉得。怎么，你见过他？难道你们不觉得他和年轻时候的我长得一模一样吗？我指开喝。哎，感谢苗兄这次仗义出手，都是应该的。这位小兄弟啊，你打哪里来呀？我的家呢在松江，是一个小地方，你们啊未必知道。哎，那个地方不小，有很大的发展前景啊。对呀。哎，我在那儿买过一套别墅，出门就是国岭，不过我没怎么在那儿住。待会儿见。苗兄是蛇山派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下西洋的时候，船上有个水手也是蛇山派。贵派的兵刃很特别，一只铁杆，底下有一个扁头。练功的时候喜欢在地上挖上18个洞，准备一个小白球，一个一个的往洞里捅。苗兄最高纪录是多少杆？75杆。我是73杆。有时间我们可以互相切磋一下。求之不得。这位小兄弟啊，你家里还有什么人吗？我是一个孤儿。你父母呢？父母已经在我出生前就死了。我出生的时候呢，是在松江的一家破庙里，如果不是我师父，我可能已经被饿死了。那你出生的时候，你身上有没有带什么信物啊？我出生的时候身上只有这个。不是啊！嘿，你那么激动干嘛？对呀，情绪一下顶上来了，没收住。孩子，你贵庚啊？23。23？你哪月出生的？腊月。腊月。怎么了？我那个时候还没发育。可惜了。你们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想问我呀？你有女朋友吗？去年刚分。哦，那为啥分呢？我花钱太凶，养不起了。我平生最鄙视这样的女人了，自己不赚钱啊，非得要去花男人的钱。你说什么玩意儿啊？这鞋、衣服、首饰能当饭吃吗？不能，这不知道怎么想的。你们说现在社会怎么了？悲哀，悲哀呀！失态啊！小事儿，吃块猪皮补补。